CBA 常规赛俱进行，辽宁男篮凭借全队的出色表现，最终107-99击败北控男篮，积分榜排名第二。此役韩德君得到19分、18篮板，是获胜的主要功臣。比赛中，他被王少杰恶犯一幕引发广大球迷热议。第三节比赛刚开始不久，辽宁男篮准备展开进攻，韩德君内线强打上篮不中，随后突然倒地不起。只见大韩捂着裆腹满地打滚，表情显得非常痛苦。慢镜头回放可以看到，韩德君上篮，王少杰起跳封盖。一开始王少杰的动作很正常，但最后突然弯曲膝盖顶向韩德君的要害部位，此举明显违反体育道德。裁判经过反复回看录像，判罚王少杰违体犯规，再加上他已经有一个技术犯规，王少杰被驱逐出场。朋友们对此怎么看呢？本期视频就到这里，大家下期再见。